前两期呢，咱们介绍了这个京圈的构成，还有王朔和郑小龙两位京圈大佬。那么今天呢，咱们聊聊京圈中最低调也是最有实力的大佬叶京。很多人呢也可能听到这个名字你没有什么画面感啊，在这儿呢逼哥给你提个醒你就知道了，那就是冯小刚甲方乙方中那位吃腻了龙虾鲍鱼被扔到农村体验生活，最后把一个村子鸡都吃光了的土豪尤老板。这回大家知道他是谁了哈。那么在拍摄甲方乙方的时候呢，有一场戏是急需要坦克的，那冯裤子当时也是没招去求叶京，结果这叶京二话不说就从坦克团里直接借了一个营的坦克给冯小刚救急。这事儿你想想吧，一个营的坦克你说借就借啊，这绝对是个牛逼的人物啊。这叶京呢算是70年代真正的老炮，那他和王朔俩人呢从小就是在一个部队大院长大的发小。那时候呢王朔还不是作家，虽然现在有人说王朔本质其实就是个痞子和混混，但和叶京比啊这还真不算什么。就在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呢，叶京是坦然承认的，说自己就是个痞子。那王朔作品里之所以能反映出那个时代大院子弟的凶猛呢，多半是跟叶京他们一伙在一起查架耳濡目染出来的。那叶京呢也不是一直活得顺风顺水啊，那在1983年的时候呢，为了生计倒卖电子表，那为此呢是蹲了半年的监狱啊。出狱后呢就和王朔合伙在五棵松开了当时北京第一家民营川菜馆天福酒家。一开始呢这生意是相当红火呀，但是这个叶京是黑白两道都熟啊，也算是有头有脸的人物，所以呢经常有一些道上的朋友来光顾，叶京呢也就把这个馆子呢当成了和朋友们的一个聚集地。那不过很快这问题就来了，因为这群所谓的朋友啊经常是有的吃饭不给钱，或者吃的多是给的少。那这其中所谓的朋友呢，很多叶京根本就不认识。那叶京这老炮可不管这个啊，之后再有来蹭吃蹭喝呢，我不管你三七二一，那直接开打。所以以至于后来很长一段时间里，这个呢更不像是一个饭馆，更像是一个武馆啊。那最后没办法，只好是关门大吉。在1995年的时候呢，叶京写下了他的第一个剧本《梦开始的地方》。那从此以后呢，就正式踏入了王朔为中心的一群人构成的京圈，后来呢又拍摄了《一笑大方》、与青春有关的日子等等多部影视剧。那《与青春有关的日子》这部作品呢是出自王朔之手，改编自他的小说是玩的就是心跳，但其实叶京也就用了这部小说的头和尾，那 80% 左右的内容呢都是叶京自己写的，可以说是丝毫不逊于原作。那叶京呢是属于那种慢工出细活的导演，自1999年到现在呢一共是执导了5部作品，那数量虽然不多啊，但质量和口碑都是非常不错。不过呢叶京导演也确实是很低调啊，估计现在也没有几个人知道影视圈还有这号人物了。但要说下面这两位是由叶京带着进京圈的，大家就知道了，陈羽凡、白百合。那叶京当年要筹拍这个与青春有关的日子呢，就找到了陈羽凡来演，也正是因为这部剧呢让陈羽凡认识了白百合。那会儿京圈一票人全被谁啊，被徐静蕾大撒蜜的迷得不要不要的。那叶京也是一门心思就想找个徐静蕾那样来演，然后呢就有朋友推荐了这白百合。那在看到白百合后的第一眼，叶京就拍板就是他了。那并不是说白百合演技有多好，而他身上有着徐静蕾年轻时候那个劲儿，所以严格来说呢，叶京呢算是陈羽凡、白百合的媒人，也是带他们进入京圈的引路人。叶京这人呢可以是明星在京圈的引路人，但他呢也能翻脸不认人。那就拿他和冯裤子的关系来说呢，一开始大家就是装装样子，面上都还过得去，那后来直接就是翻脸了，那直接说我就是讨厌他这种势力小人。为什么呢？因为叶京也发现这冯小刚啊跟人套近乎多半是带着目的性，这搁谁谁都得讨厌，对吧？所以呢我们在第一期说到说叶京发现王朔讨厌冯小刚的时候呢，直接就问他说你这么讨厌冯裤子你早干嘛去了呢，也是这个原因。那不过导致他俩翻脸的导火索呢还是因为叶京的第一个剧本《梦开始的地方》。那当时很多导演都想做这部戏，你包括这个姜文啊、赵宝刚等等，冯小刚呢当时也惦记着，所以冯小刚就以能给叶京搞到拍摄《梦开始地方》这个投资作为交换条件，是拉着叶京陪他宣传甲方乙方，然后说什么呢，说这路上还能一起讨论一下这剧本啊什么的。结果这一路上呢，冯小刚对《梦开始地方》这个剧本啊这个事儿是只字未提，装傻充愣的这拉着叶京打了一路的牌，这给叶京气得够呛啊。所以在给甲方乙方宣传完后呢，又因为冯小刚跟投资人是漫天开黑价，直接把这剧本投资就给谈崩了。所以这波不要脸的操作呢惹得叶大老师十分不爽，后来在接受采访直接就说呢，说对冯小刚这种做法是深恶痛绝。后来呢纵使是冯裤子是嘴再甜马屁拍的是再响，叶京也懒得搭理他了。那么这个影视圈呢最不缺的是什么呢？那其实就是美女啊。这俗话说得好，是万花丛中过，哪能偏叶不沾身。叶京也是没逃过这一劫，那就被爆出呢疑似与同剧中这个女演员发生婚外情，惨遭毒打。那是2010年7月8日一个阳光明媚的下午啊，这叶京在高尔夫球场打完球走到停车场，只见一群人冲上来，紧接着就是一顿暴打呀。那打人者被抓后称呢，说自己的妻子和叶京啊发生了婚外情，不打他就是出不了这口气。那叶京是谁啊？从
从来就是打别人，哪有自己被打的份儿呢？北京出了名的老炮呢，先是一气之下呢，在微博连发了62个呸字泄愤呢，后来更是扬言要重操旧业，以暴制暴。那不过从头到尾呢，他都对婚外情这件事儿避而不谈，那反而说什么呢？说自己被女演员给潜规则了。所以当时很多人就调侃说，这四舍五入就等于间接承认婚外情这事儿了。那其实无论婚外情是不是真的，但他被打确实是真的，各种奥秘呢，我相信明白的人啊，心里也就知道怎么回事了。叶英呢，已经很久没有推出新作品了，相信很多人跟逼哥一样啊，也很期待这位京圈大佬能够早点携带自己的大作归来啊。那么好了，本期呢，我们就先聊到这儿，下期咱们继续深扒京圈那点事儿。